好啥无代志，放留名入城享福。留名入城入户口，一年一摆，是爱来做苦力修行城。红章啊，我还是老板叫你们。台剧《斯卡罗》日前首播，不仅创下高收视，也获得观众一致好评。在第一集当中，还有让人非常惊喜的彩蛋。这7点，已经7点。迄个零售，敢有甲你讲？你今仔日要去南桥接恁小弟，16岁啊，要入城来做囡仔工。50万元。户口我来拍酒店，毋是伫你开的羊肉局。好啥无代志，放留名入城享福。留名入城入户口，一年一摆，是爱来做苦力修行城。认出来了吗？碧淇淋的女友正是曾获金马金钟提名的萧淑珊客串，这回是她自孤恋花后暌违12年复出拍戏。没想到居然没人熟悉。人家至少出现49秒呢。就有网友说，萧淑珊跟之前的长相变化太大，甚至有人很酸她是真心整坏了。萧淑珊的老公看到后 keep 噗噗啊，梁太太我自己认得就好，关你们屁事，霸气负气。也有网友帮她平反。这里要帮萧淑珊澄清，当时她拍摄《斯卡罗》时还持续吃抗癌的药物，脸之所以肿肿的，那是癌症药物的副作用。by the way，萧淑珊剧中洋男友是周华健儿周厚安饰演的哦。下暗拢互官府伤做官盐啊，食阮头拍的啊。没错，另一枚彩蛋正是已故的3金影帝吴鹏凤，客串演出来自澎湖的船老大。唐总爱穿来买啊？来啊啦，今嘛要落。先落人想，几只？三只，那是生偌久啊15、6年啊，有入味啊啦。啊，恁朋友的人想也无好卖啊。长衫的穿嘛无好买，怎样？请甲下再多去片啊！哎，等下啦。红心我买啦。出来！澎湖的台语有浓浓的海口 Q， 吴鹏凤连这点小细节都发挥得淋漓尽致，让不少观众非常钦佩这位已逝的影帝。